稍等。郝完山老师，北京中医药大学教授、主任医师、博士生导师，首都国医名师，全国老中医药专家学术继承经验继承工作指导老师，中医经典全国示范教学《伤寒论》主讲人，全国优秀中医临床人才研修项目优秀指导教师，讲学足迹涉及亚欧美澳和包括台港澳在内的国内大多数省市自治区，是中医学术和中医文化的著名传播者。央视百家讲坛、文明之旅、健康之路、北京卫视养生堂等国内外数十家电视台或广播电台健康教育与中医文化栏目主讲嘉宾，出版专著6部，主编、副主编合著书籍30余部，发表论文100余篇。那下面就邀请我们的郝完山老师为我们带来咳嗽症治的课程。郝老师，请。好，谢谢崔总的介绍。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今天要和大家谈的是关于咳嗽的症治。为什么要谈这个课题呢？在当前，新冠病毒弥漫全球，由此引起的新冠肺炎，它以干咳、无痰、发热、呼吸困难为主要症状。当然了，现在人们发现对消化系统也有伤害，出现了干呕和腹泻；对泌尿系统也有伤害，对神经系统。但是最主要的是对呼吸系统的伤害。那么呼吸系统的症状之一，咳嗽。当然，我今天是讲咳嗽，并不是讲对新冠肺炎的治疗。可是我们讲咳嗽过程中，某些思路、某些方药同样可以治疗以咳嗽为主要症状的新冠肺炎这类的病症。那咳嗽从中医的角度来说，怎么给它下定义呢？它是痰气阻肺，注意2个字，一个是痰，一个是气。那么阻滞了肺气，使气上逆有声的病症。古代医家呢，把有声无痰的叫咳，无声有痰的叫嗽，有声有痰的叫咳嗽。实际上，我们今天呢，难以把它截然分开，因此统一的称为咳嗽。咳嗽既是一个独立的病症，又可以是肺系其他相关多种疾病的一个症状。像我刚才所说的新冠肺炎啊、肺结核呀、肺脓疡啊、肺肿瘤啊等等，都可以见到咳嗽啊，外感和内伤都能引起。所以我今天和大家讨论的是以咳嗽为主要表现的时候，如何去辨治。那么咳嗽是呼吸系统的问题，我第一个问题要谈谈肺的相关生理。这是帮助大家复习了，我们在座的很多都是多年的中医医生了。肺主气司呼吸，主是主管，司也是管理，它主管呼吸之气，也主管一身之气。我们人在这个星球上，在我们的地球上，要和自然界交换能量，其中一个重要的途径就是吸入氧气，呼出二氧化碳。而在中医学里叫做吸入清气，呼出浊气。我们吸入的氧气、氢气是合成人体能量的重要来源之一。所以肺气虚呢，就会导致全身的能量降低，能量不足，我们医学上把它叫做气虚。这是主管呼吸之气，也主管了一身之气。但是我要提的是，我们的呼吸运动对全身气的运动，对我们周身的微循环、小血管的扩张和收缩，有一种调节、控制和促进作用。所有的练功者都是从调息起步。调息是什么呀？就是调整呼吸的节奏，调整呼吸的深度，来达到
促进全身气的运动的效果。这一点在我们的中医教材里没有提到过。肺气的运动特征是什么？大家都知道，主宣发和肃降。宣发是气的外展和上升运动，肃降是什么呢？我们现在的教材把肃解释成清肃，就是排除。其实这个肃字在秦汉的时候没有排除、清除这个意思。肃，缩也。肃和收缩的缩，阴尽易通。所谓肃降，就是收降。收缩的收啊，收缩的缩就是收降。所以宣发和肃降就是宣发和收降，是气的一对对立、统一、协调的运动。那么宣发肃降干什么呢？宣发把体内的浊气排出体外，肃降把吸入的清气吸收以后下降入体内，收降入体内。宣发把津液布散到体表，濡润肌肤，濡润全身。肃降把水液下输膀胱，五经并行，水经四布。这是布散津液。所以它的宣发肃降是对立统一的一对运动，既对呼吸有作用，也对津液的布散有作用。我在这里特别提一下肺和皮毛。大家都说肺主皮毛啊，主是管肺为什么管皮毛啊？人们还常说外科不治癣，这个癣是泛指皮肤病；内科不治喘，这个喘是泛指呼吸系统肺的病。那么这两个病情顽固，难以治疗。可是为什么把皮肤病和呼吸系统的病连在一起呢？草木依靠枝干和叶子的表皮来呼吸，某些低等动物没有肺和鳃。大家吃过海蜇吗？那个海蜇是水里的动物，它没有专门的呼吸器官，没有肺和鳃，它靠皮肤来呼吸。大家看到过陆地上的蚯蚓吗？它也靠皮肤来呼吸。可是随着动物的进化，耗氧量增加了，光靠皮肤这个面积不够用了，水里的大部分动物皮肤向体内凹陷，形成了鳃；陆地上的动物皮肤向体内凹陷，形成了肺。当然，某些哺乳动物在水里，它也有肺了。所以从我的角度来看，肺是凹陷在体内的皮肤。肺和皮肤原本是一家子。我们一个成年人，如果把肺泡都打开的话，它和空气的接触面积是多大呢？是100平方米。如果我们的皮肤没有凹陷在体内形成了肺，那我们一个成年人要靠表面积是100平方米的皮肤呼吸，才能够供应我们体内耗氧量的需求。大家想一想，每个人都是个大气球啊，我们这个房间还能盛几个人呢？所以肺是凹陷在体内的皮肤。所以我们想到肺，就要想到它和皮肤原本是一家。我们想到肺，想到皮肤，就要想到树的叶子、草木的叶子。那树的叶子怕旱不怕旱？怕潮不怕潮啊？潮湿过度它就发霉了。怕冷不怕冷啊？一冷它凋落了。怕热不怕热呀？怕呀。怕燥不怕燥啊？所以树叶子不耐寒热燥湿。我们人呢，肺脏也是这样，不耐寒、不耐热、不耐燥、不耐湿。这就叫肺胃交脏。当讲到这儿，大家就明白了。所谓肺气，所谓胃气，所谓《伤寒论》的太阳的阳气，他们都是一家子，他们都是一回事儿。至于治疗这个大系统的病，包括咳嗽，包括哮喘，包括喉炎，包括鼻炎，包括感冒，包括皮肤病，很多时候思路是相通的。
所以后面会提到，我们治疗咳嗽的某些方子，同样可以治疗像过敏性鼻炎这类的病症。好，生理我们复习完了。第二个，我们讲咳嗽的病因病机，对于大家来说，应当说这也是复习。咳嗽有外感有内伤，外感呢当然是六淫外邪侵袭肺系了。我这个肺系包括了皮肤，包括了鼻子，包括了咽喉啊，包括了气管，包括了肺。肺胃的胃外功能减退或者失调，是从正气的角度来讲。从邪气的角度来讲呢，自然界冷热失常，六淫犯肺。最常见的是什么呢？风寒、风热、燥热都可以导致咳嗽啊。那风寒外束，肺气闭郁，不得宣发速降。有了气的问题了吗？津液不布，聚而成痰。哎，肺气闭郁了，津液不能输布了，肺不是宣发速降吗？它闭郁了，它不能宣发速降了，那津液就不能布散了，聚而成痰。有了痰了吧？两个因素，一个是气郁了，一个是痰阻了，那自然就会导致咳嗽啊。第二点，风热犯肺，那个热邪它就要烤这个津液啊，消缩津液为痰，痰热阻遏。你说有了痰热阻遏了，那个肺气能够宣发速降吗？所以肺势宣降，也就咳嗽了。同样，燥热犯肺，燥热消浊津液，使那个津液浓缩成痰，气道湿润，阻遏了肺气的宣发速降，又有了气的问题了，所以也就会导致咳嗽。这是外感。内伤咳嗽更加复杂。内伤咳嗽大多不单纯是肺的病，而常常和其他脏器有关。第一个，脾肺同病，脾虚生痰，痰湿犯肺。所以清代的李永翠说过一句话：脾胃生痰之源，肺胃除痰之器。那脾为什么是生痰之源呢？那是饮食不节呀，或者过食肥甘生冷啊，或者居住环境潮湿阴暗，或者你思虑过度，导致脾气被伤。脾胃受损以后，那水湿不运，就流至胸膈，聚而为痰。你看有了痰的因素了吗？哎，痰浊扰肺，于是就导致了咳嗽。那么在这谈到了脾，谈到了胃，有一个解剖啊，专门讲解剖的老师跟我说：“郝老师，你们中医很多时候是胡说八道。”哎，我说什么地方胡说八道了？他说：“你们说脾是后天之本。”我说：“对，没错。”哎，可是咱们学校某某某老师，他前几天脾破裂，脾摘除了。你看，这是5年过着，他怎么活得好好的？他后天之本都没了，他怎么还好好活着好好？我就笑了。我说咱们人类站着走路在地球上有多少年了？那老师愣了一下，他说我没查过。我说150万年到170万年。那我说我们的文字有多少年了？哎呀，文字咱中国比较早的文字甲骨文，对呀。我说那才3000年，国外那个楔形文字也才4000年呀。可是，在人类漫长的历史过程中，没有文字的时候是靠什么交流啊？他说：“那当然是靠语言了，那都是靠声音了。”我说：“对呀，靠声音呢，语言就是声音啊，连动物之间的交流都是靠声音呢。”我说：“最初我们没有文字，可是人们在吃动物的时候，看到动物腹腔中有个大鼓包。”拿爪子刀开一看，哎，这个大鼓包里包着动物刚刚吃的草，所以古人会怎么想啊？哎，我们肚子里也有这个东西啊，我们把这个东西叫什么呀？叫什么？要包围食物的地方，那咱们就把它叫围吧。所以没有文字的时候啊，
包围的围和脾胃的胃是不分的，因此胃为也，为受饮食物也，先有的声音，先有的语言，后有的文字。为什么把这个东西叫做胃呢？就是包围接受饮食物的这样一个器官，就叫胃。以后有了文字了，包围的围和胃肠的围分开了。那下面为什么叫肠子呢？古人吃动物的时候，看到胃下面有弯弯曲曲的长长的管道，就想了：哎呦，这个管道可不能不通啊！这个管道不通的话，那不拉屎不放屁，肚子胀肚子疼，受不了受不了。那咱们把它叫什么？那就叫畅吧。这个管道一定要通畅。所以有了文字了，肠道的肠和通畅的畅分开了。你说这是中文呢，还是中医呢？你说和它和解剖学没关系吗？有啊，是古人吃动物的时候看到的呀。那这个话是谁说的呢？东汉有个人叫刘熙，这个人比张仲景小10岁，这是他所写的一本书，叫《释名》，解释的是名字的名。这本书里所说的话，为什么《释名》这本书有什么特点呢？它是从音求义，音近意通，只要声音相近，意思就是相通的，甚至意思就是一样的。为也，为受饮食物也，把它的功能都表达出来了，声音和功能都有了。常畅也，通常胃去滋会也，把它的声音，把它的功能表达出来。所以当古人吃完动物、吃完食物以后，身上有劲儿了，他们就在想，我们身体一定有一个东西，把我们吃的饮食物的营养吸收以后，向全身输送，我就有劲儿了。那咱们把它叫什么呀？叫什么？那就叫脾吧。脾不就是帮助的意思吗？你看脾也，脾主胃气，主化谷也，是帮助胃肠道把饮食物的精华物质吸收以后向全身输送的，所以就有了脾的这个名词。可是从我们今天解剖学的角度来看，中医所说的脾是帮助胃肠道把胃肠道所摄纳的饮食物中的精华物质，因为古人不会说能量，不会说营养啊，就会说精气，就会说精华物质，把胃肠道的水液和饮食物的精华物质吸收以后向全身输送的这样一组功能，从今天解剖学的角度来看，那是什么地方？那就是我们的胃壁，那就是我们的肠壁呀，朋友们。至于《黄帝内经》说脾和胃以膜相连，那就隔这个胃黏膜，隔这个肠黏膜。由胃黏膜组成这个空腔，就是盛食物的胃；由肠黏膜组成这个管道，就是食物的从这里通过的肠。而胃黏膜之外的胃壁，肠黏膜之外的肠壁，就是吸收水液、吸收水谷精微的中医所说的脾。大家琢磨琢磨，我们胃肠吸收机能差了，咱中医不就把它叫做脾气虚吗？一个人拉肚子，西医大夫说是慢性肠炎，中医大夫说是脾阳虚、脾气虚，运化失司，升降紊乱，寒湿下注。结果中医大夫用了理中汤、四神丸、痛泻药方，这2个阶段他不拉肚子了。西医大夫说，他的慢性肠炎治好了。中医大夫说，话跟那位解剖老师讲完了。我说你们的解剖学中的脾是左膝下的扁的椭圆形器官，在胎儿的时候可以制造血细胞，成年以后它不再制造血细胞了，但是它可以制造淋巴细胞，所以你们在解剖学里把它归属于淋巴系统。它还可以吞噬衰老的红细胞，它是我们血液系统的清道夫。解剖学传入中国的时候，你们要翻译成中文，找来找去，你们就借用了中文的脾。所以解剖学中的脾和中文学所说的脾根本不是一回事。这个解剖学老师听完了之后，哎呀，原来是这样啊！所以我们那位老师他是解剖学的脾破裂、脾切除了，他可以活着。如果把胃肠道的吸收机能全给他破坏掉，他能活吗？
而且肺和胃，是解剖学的肺和胃啊，这个胃就包括了脾了，在发声学上，从来源于前肠，所以脾胃气虚，运化机能低下，水湿内流，失去为痰，对，就会影响肺啊。脾胃气虚，营养不良，更容易患肺的病啊。所以我们治疗呼吸系统的虚症、阴虚、气虚，常常用培土生金法啊，因为他们在祖先上原本就是一家的，所以脾肺同病特别常见，尤其是那个小孩子啊，食欲好，食量大，家长又觉得孩子多吃点好的，常常出现了痰湿很盛，孩子很胖，屁特多，咳嗽起来没完没了，这就需要脾肺同治了。肝火犯肺，那是肝病在先，木火行金，上犯即肺，这大多由于情绪抑郁，气郁化火，火伤津液，或者携着郁结在肝胆上犯于肺，肺是清肃，或者郁火损伤肺络而见到咳血。当然，当肺络被伤、咳血如注的时候，那就是危重症。另外，肝火犯肺症要特别注意和燥邪犯肺相鉴别。燥邪犯肺常常是干咳无痰或者少痰，伴有咽干、口燥等等症状。可是呢，肝火犯肺症常常伴有肝气郁结、心烦、易怒、化火的这些见证。那么肝火犯肺症常常咳嗽一阵阵发作，咳痰不爽啊。第三个症候，肺肾两虚。肺主呼吸，是气之标；肾主纳气，是气之根。如果肺肾气虚的话，就会见到喘促、短气、自汗、多汗、形寒肢冷、咳嗽多痰，这常常见于慢性支气管炎、肺气肿、肺纤维化等等。那么肺肾两虚的，除了肺肾气虚之外，这是肺肾气虚，还有肺肾阴虚，或者因为肺阴虚不能输津液来滋肾，肺的宣发速降功能，其中速降不是向下输布津液吗？或者因为肾阴虚不能上奉，不能，或者由于肾阴虚虚火灼肺，就导致了肺肾阴虚的咳嗽，大多是干咳、短气、咽喉干燥，伴有腰膝酸软、骨蒸潮热、遗精盗汗等等肾阴虚的表现。这种状况呢，大多见于肺结核。第三个问题，我们谈谈辨证要领。首先要注意辨外感和内伤。外感起病急啊，病程短呀，或者先有表征后有的咳嗽，或者在表征阶段就有咳嗽，这大多属于实症。内伤咳嗽起病缓，病程长，一般都有脏腑功能的失调，或者咳嗽和其他病症同时存在，虚症多或者虚重加实。这是首先你要分辨这个咳嗽是外感还是内伤。第二点，你听他的咳嗽的声音，问他咳嗽发作的时间。咳嗽频繁而急，声音重浊的，这大多是外感风寒。咳嗽频作，声音清亮，大多为外感风热或者痰火。咳嗽一阵阵发作，声音清亮高亢，这是外感风燥或者燥热。早晨咳嗽一阵阵加重的，这大多和还有或者和吃了生冷东西以后咳嗽加重的，这大多是痰湿。午后或者黄昏咳嗽，声音轻轻短促，这大多是阴虚。夜间咳嗽加重，伴有喘促、少气的，这大多属于虚寒。
所以大家临床在座都是临床医生，在这方面经验很丰富了。第3点，注意变痰。其实这个呢，大家都了解。如果痰是白的，那可以属于风，属于寒，属于湿；如果痰是黄的呢，那属于热。痰是清晰的，属寒属湿；痰是粘稠的，属热属燥。痰清晰多泡沫呢，属于湿或者脾肾虚；痰中带血的，属于燥热或者阴虚。如果吐大量泡沫样粉红色痰，伴有气短、喘促、不能平卧，小心致心衰。中医把它叫做心肺俱虚，痰中脓血相间。中医可以把它叫做肺痈。我们建议什么呢？支气管扩张合并感染。如果是极少量的白色泡沫痰，就在嘴里头有一点，舌头上挂着，吐不出来，或者即使吐出来的话，很快蒸发，这是燥痰。如果是大那种燥痰，就是清燥救肺汤症。如果痰有热腥味的，那是热痰，那是痰热；如果痰有甜味的，那属于痰湿；有咸味的，属于肾虚。好了，第4个，我们谈论治要点。在治疗上，外感咳嗽驱邪为主，建议宣肺；内伤咳嗽呢，属于正虚邪实的，要攻补兼施。如果是正虚为主的，要扶正为主，兼以驱邪。那论治上有哪些方法呢？首先要调肺气。调肺气可以有这么几个方法。第一个是宣肺降气。注意宣肺降气。外感病多用宣，内伤病多用降。当然，肺虚的不能够宣降太过头。辛为散肺寒的，这是用于外感的呀，外感风寒的呀，常用什么？麻黄、杏仁、桔梗、苏子。辛凉宣肺泻热的常用什么？桑叶、菊花、牛蒡子、折贝母。那这治疗外感。辛为降逆止咳的，治疗内伤。常用紫菀。我们上学的时候，这个菀字没有中间那个宝盖，我们念紫苑。那现在我发现书上也罢，药店的药柜子上吧，还中间加了个宝盖，念紫菀。其实这紫苑和紫菀是一个东西冬花、白钱、宣父花。如果是辛凉降逆止渴的，用桑白皮、枇杷叶、前胡、折贝母。我在这儿给大家复习中药，让大家再回忆一下外感的咳嗽和内伤的咳嗽用的药应当是不一样的。刚才谈了调肺气了，调肺气的第一个了宣降肺气。第二个，清泻肺热。外邪所导致的肺热用什么？金银花、连翘、蒲公英、地丁、鱼腥草、板蓝根。久病或者内伤所导致的肺有痰热、肺有腹火的，用生石膏、知母、地骨皮、青黛、黄连。注意外感的肺热和内伤的肺热用药不一样的。如果热伤津液兼有口渴的呢，用天花粉、芦根；痰多的呢，加折贝、瓜蒌皮。这是清泻肺热。第三个，温散肺寒。外寒的用麻黄、细辛、荆芥、紫苏；配桔梗、杏仁。内寒兼水饮的用干姜、细辛、桂枝、麻黄、百部、紫菀和冬花。好，调肺气。第二个，祛痰饮。清滑热痰
用川贝、前胡、瓜蒌、天花粉、海浮石、海蛤壳。伴阴虚呢，配滋阴清肺药。温化寒饮，用桂枝、干姜、五味子细辛拌下。当然，脾阳虚的脾气虚的，配白术、茯苓、苍术。脾虚寒重的可以配附子、肉桂啊。如果水饮内盛，阻碍脾肺气机的，配枳实、枳壳、厚朴。燥湿化痰第三个是燥湿化痰，用半夏、陈皮、白术、茯苓、苍术。当然，脾虚的你就可以配这个党参、人参、炙甘草，可以重用白术。痰湿重的，用辛温化痰降逆的苏子、白芥子、莱菔子，这是大家很熟悉的3次养心汤，滋丸款通化。润燥化痰，用于肺虚津少、咽干口渴，要辛凉甘润，生津润燥，用生地、麦冬、沙参、天花粉、玄参。还可以配降逆的玄武花、前胡、贝母、瓜蒌、桑白皮、枇杷叶作为辅助。燥痰多兼有气虚，气不化津，这个时候可以用补气的药，像人参、茯苓、白术等等，益气生津。第三个，补肺虚，养肺阴，用于燥热伤阴耗津，或者久病肺的气阴两伤，用百合、麦冬、生地、沙参、阿胶、玄参。补益肺气，用人参、党参、黄芪、甘草、茯苓、山药。收敛肺气，这是治肺虚症的辅助方法，是在补气养阴这个基础上配摄敛肺气的药。酸收的像五味子柯子五倍子白芍米壳龙骨、牡蛎但是注意，有痰的先用化痰药，收敛药不要过早用，只有久咳正虚才用收敛药。收敛过早会使痰不容易排出。好了，我们谈了辩证要领，谈了论治要点，接下来就举一些常见症候治疗的思路。先举外感的，外感不是3种情况吗？风寒、风热和燥吗？我们先看风寒袭配。所以它的临床表现，我的课件呢，我们下课之后可以发给大家，大家可以下载主持记着这个课件是公开的，可以发给大家。所以这里的症状我就不照着 PPT 读了。风寒袭肺，有了这些症状，我们就可以诊断这是风寒袭肺。治法疏风散寒，宣肺止渴。选方是什么？3奥汤。3奥汤是从麻黄汤里提取出来的，奥是别扭的意思。为什么叫3奥汤呢？麻黄汤的甘草是治的，麻黄是去节的，杏仁是去皮节的。可是3奥汤呢，甘草不治，用生甘草，麻黄不去根节，杏仁不去皮节，所以和伤寒论的那个麻黄汤正好闹着别扭，所以把它叫做3奥汤。这是我的理解3奥汤和止嗽散合方加减。我这儿举了一个方例：杏仁、桔梗子紫菀、陈皮、荆芥、苏叶、甘草，在这个基础上再进一步加减。如果风寒重的加麻黄，加湿的加法半夏和厚朴。这是风寒袭肺。第二个，风热犯肺，它的临床表现：咳嗽频繁剧烈呼吸气粗，或者咳声嘶哑，
咽喉干燥而疼痛，咳痰不爽，痰粘稠或者稠黄，常常伴有鼻流、黄涕、身热、恶风、头疼、身上酸楚不舒服、口渴有汗这些表征。舌红苔薄黄，脉浮硕或者浮滑。治疗呢，祛风清热、宣肺止咳。方子大家想到了，用桑菊饮加减。我这里也举了一个方例啊，大家下去。第三个，风燥咳嗽，不是风寒、风热、风燥吗？它的临床表现，咳嗽连声作腔，没有痰或者痰少而连连成丝啊。我就遇到一个病人啊，他从嘴里头往出拽这个痰，拽出啊，连着这么长那个丝来让我看，不容易咳住，或者痰中带有血丝。咽喉痒，咽喉干，嘴唇鼻子干燥，口干。有的可以有鼻塞、头疼、微恶寒、身热等表证，舌苔脉象都符合风燥咳嗽。治法疏风清热、润燥止渴。有2个方子供大家选择，一个是桑杏汤加减，我后面附了药物供大家参考。如果是凉燥呢，用杏苏散加减，也附了方子供大家参考。好了，外感咳嗽就这3个类型。第二个，内伤咳嗽。第一个症候，痰湿蕴肺，它的临床表现大家下去自己看。但是这种痰湿咳嗽和他吃饭有关。这种人吃的特多，人比较胖，吃了肥甘的、油腻的、甜的食物之后，咳嗽加重。治疗健脾燥湿、化痰止咳，用2陈汤配合3次养心汤加减。我下面也出了一个方例供大家参考。如果久病脾虚、精神疲倦的，你可以适当的加健脾气的，像人参、党参、白术、甘草、茯苓这类的药。第二个，痰热郁肺，它的特点是咳嗽、呼吸急促、吐痰黏厚或者稠黄，咳吐不爽快，或者有热腥味或者吐血痰，胸肋胀满，咳嗽的时候牵引胸肋疼痛，脸红、身热、口干想喝水，舌红苔黄腻，脉滑数。用清热肃肺，我这个肃就是收的意思化痰止咳，用清津化痰汤加减。这里出的方例供大家参考。如果是痰热伤津的，口干舌燥，那你可以斟酌加麦冬沙参天花粉。治内伤咳嗽的第2个，痰热郁肺。内伤咳嗽的第3个，肝火犯肺，咳嗽气逆，只要一咳嗽就是一阵儿，常常感到痰粘滞在咽喉，咳不出来，或者痰带血丝。它伴有胸肋胀痛，咳嗽的时候呢，牵引的这个胸痛、肋痛，口干苦、急躁易怒，或者脸红、目赤，而且这种咳嗽常常随着情绪的波动而波动。舌红、苔黄、少津，脉弦数，用清肝泻肺的方法来治疗。用淡葛散和泻白散加减。淡葛散现在有的药店本身就有，如果有淡葛散的话，我们就用淡葛散5克，不包起来煮，
或者也可以多用一些，8克、10克都可以用。代革散是由氢代和凯克壳2个药所组成的，它是清肝的、清肝火的、化痰的，它是治疗肝火犯肺的一个有效的小方。我想大家都可能读过这样一个故事：宋朝年间，某皇帝的妃子得了咳嗽，几个御医治疗都没有好，最后找这个李大夫、李御医来治。李御医用一般的方法也没有效，皇帝限定他几天给他妃子治好，说如果你治不好，你就别在这里当大夫了，你开了。所以他正在束手无策的时候，听着门外有人喊：“卖咳嗽药，卖咳嗽药！”他赶紧让他的家人出去买了不少回来。他发现都是包成小包，打开是一种淡蓝色的粉末，闻闻没有什么特殊的气味。他把2包合成1包，放在杯子里，冲完了一喝，没什么味道，也没什么感觉。他知道这东西不是毒药，于是他就带到皇宫里给那个妃子喝了。没有想到喝完了，当天晚上咳嗽就缓解多了，皇帝就赏了他很多布匹啊、金银呢。结果他更紧张了，皇上要问我用的什么药啊？我从走方郎中那儿就买了1包药，我都自己不知道是什么。这样皇帝还不杀我的头啊！所以他赶紧让家里的人满京城去找这个卖咳嗽药的，最后终于找到了，把他请到家里，好吃好喝的招待，说：“哎，你那个治咳嗽的秘方，你花多少钱可以卖给我？”那个人一听就笑了：“哎，我就是一个退伍的老兵，我无家无子无子女，所以我退伍的时候，我的长官说：‘哎，你看看你退伍以后，你靠什么生活呀？我这有个方子啊，你把它配好药之后，你就去卖咳嗽药去吧，1文钱1包，你可以顾你的生活。’说这里头没别的，就是海格壳和清代2味药，就这2味药为什么能治这个妃子的顽固的咳嗽呢？因为皇帝又爱上别的女人了，所以这个妃子肝气郁结，气郁化火，郁火上扰，它是肝火犯肺的咳嗽，用代革散正好合适。别的医生哪能想到这个问题呢？第4个，肺肾阴亏，干咳，咳声短促，痰少黏白，或者痰中带血，或者声音逐渐嘶哑，口干咽燥，或者潮热全红，手足心热，盗汗，精神疲倦，舌红少痰，脉细数。治法呢，滋养肺肾，滋阴降火。有2个方子供大家选，一个是沙参麦冬汤，一个是百合固金汤。我这2个方子都出方例了，见科学的可以加3七粉3克分出。疲倦、怕风自汗，特别容易感冒，舌淡苔薄白，脉弱或者沉细无力。治法益气补肺，化痰凝嗽，用补肺汤加减。我这里也出了个方例大家下去自己看。那么上述的症候谈完了，那我们不能够对临床上的所有的咳嗽就分了这么几种，我们都能够手到擒来，使它获得疗效呢？不是，是下面我要谈几种特殊原因的咳嗽，用上述的方法没有效。第一个，鼻后滴漏综合征，也叫上气道咳嗽综合征。这个病是感冒以后或者鼻炎之后，导致了鼻腔分泌物后流，后流就刺激咳嗽感受器
或者炎症刺激感受器啊，后鼻腔有炎症，咽喉部有炎症，刺激咳嗽感受器，就出现了以咳嗽为主要表现的一个综合症。这是临床慢性咳嗽的常见原因之一。你用前面的方法怎么治都治不好，这个病学龄期儿童发病率比较高，尤其是在西北啊、东北啊那个高寒地带啊，很多学龄，我想我们今天听课的有西北有东北的，很多学龄期的儿童捅着鼻子不断的咳嗽，嗓子吭吭吭啊。你说这属于什么科的病啊？属于内科、儿科、五官科、跨科的疾病，所以特别容易造成漏诊或者误诊。它的症候特征是什么？咳嗽经久不好，时间常常超过2个月，咳吐或者回吞粘痰咳嗽吐粘痰，或者这个痰呢就从后鼻道下去之后就咽下去了，嗓子发痒。有的人他自觉有液体从后鼻部流入咽喉，咽喉有异物感，有频繁的清嗓现象，可以伴有鼻塞、流涕。那么检查咽喉部呢，可以看到咽喉壁有粘液一样附着物，甚至有的时候你能看到那个粘液往下流，滴流，咽喉壁滤包明显增生，甚至出现了鹅卵石样改变一个包一个包的像鹅卵石样改变。肺部检查没事儿，血常规化验没事儿，五官科相关检查可以诊断为各类型的鼻炎，慢性鼻炎呀、鼻窦炎呀、过敏性鼻炎呀，也可以诊断为咽喉炎等等。那怎么分析这个病的病因病机啊？中医把它归属于9科，有的把它叫做鼻渊，有的把它叫做鼻球，有的把它叫做喉痹。这大多数肺体素体肺脾气虚，痰和郁互结，又感受风寒风冷所致。风寒风冷侵袭气道，邪气聚在气道，肺失去了宣发肃降的功能，就出现咳嗽咳痰。脾虚气弱，运化失司，失聚为痰，结至于鼻咽喉，就会有了痰浊流滴。所以有痰浊还是由于脾气虚，痰和气互结，阻塞咽喉，气机不利，所以总觉得嗓子有异物感，频繁清嗓，时间长了，那就出现了病久多郁就出现了痰郁互结，痰郁互结结果就出现了一些改变。什么改变？咽喉壁有滤包增生样改变。鼻为肺窍，咽喉为肺脾所系，所以病位要从肺从脾来看，病性呢要从痰，要从瘀，要从虚来看。所以这个病是本需标识的症候。治法补虚祛风，痰瘀同治，要从风，要从痰，要从瘀来看，寒温并用。我现在介绍的这个方子，玉屏风散和辛夷散适当加减，这是我的师兄在西北工作的他的经验，他在杂志上发表过文章。因为那个地方地势高，风寒重，很多上小学上中学的孩子都有这类的病，所以他创立了这个方子。下面是他的常用药物和常用剂量。鹅不湿草这个药是治疗鼻炎的专门的药，甚至有个成药就是鹅不湿草片治疗鼻炎。但是如果用量大，它对胃有刺激，
有不少孩子会感到胃痛。所以一般情况下，我们用量就在10克左右。这个方子的黄芪、白术是健脾补肺的，荆芥、防风、高本是疏散风寒的，辛夷、白芷、川芎是通窍疏风的。木蝴蝶也叫玉蝴蝶，利咽润肺，疏肝和胃，敛疮生肌，细心，温肺散寒化饮。折贝母化痰止渴，桃仁化瘀，配夏枯草软坚散结。那么这样配合起来，祛风痰散结滞。鹅不湿草呢，专走鼻窍，我刚才说了，发散风寒。生甘草清热避咽。痰多的配合2陈汤，配合3子养心汤。食欲不振的加焦三仙。津液不足、口干的口干咽干的，用芦根、天花粉。大便干的，用生白术。口干便干的，用芦根、天花粉，用生白术。白术这个药很有意思，拉肚子用炒白术，用焦白术。如果脾气虚，肠蠕动过慢，没有便意，你用生白术，促进肠蠕动。不过用生白术治疗便秘，剂量不能小，我是用30克起步。咽壁有黄色粘液样分泌物的，加生薏仁；咽部滤泡明显的，加连翘牛蒡子。好，这是后鼻道滴漏综合征的咳嗽。第二个，咳嗽性哮喘，这个名词大家不是太熟，也叫变异性哮喘，也叫咳嗽变异性哮喘。这是一种特殊类型的哮喘，但是它并不传，咳嗽是它的唯一的也是主要的临床表现。这个病没有明显的喘，没有明显的气促这些症状，但是有气道高反应。大多因为咳嗽持续发作或者反复发作，严重影响他的正常生活。这个咳嗽呢，常常因为感冒诱发，或者接触了冷气，房间很暖和，冬天一出门外边温度低，吸了一口冷气，马上嗓子痒，马上咳嗽。或者你在厨房做饭，厨房的室温是固定的，一掀锅盖，你蒸馒头，一掀锅盖，热气刺激它也咳嗽。遇到了烟尘咳嗽，遇到了花纹咳嗽，闻到了异味咳嗽。装修的房子一进家新装修的，马上咳嗽。闻到了香味咳嗽。说话多也咳嗽，因为自己说话多，这个气息流动快呀。剧烈运动也咳嗽，都可以诱发。一般伴有咽喉发痒，甚至不仅仅咽喉就整个胸骨后头都发痒，一痒就咳。咳嗽连续，刺激性干咳，一直到咳到咽喉部稍稍出来一点痰，咽喉部润了不痒了，咳嗽才能够停止。有的病人咳嗽到胸肋疼痛肋间肌疲劳膈肌疲劳肚子疼腹部的肌肉疼咳到声音嘶哑，甚至把咽喉部的小血管磕破，咳到吐血，出现胸闷、呼吸困难。有的病人可以导致我刚才说过了，咽喉部的小血管破裂，出现咳血，出现眼结膜的充血或者出血，甚至眼压升高，甚至咳嗽到脸肿。中老年妇女呢，咳嗽到尿失禁，这是压力性尿失禁呢。
气胸，纵隔气肿。比方说有肺大泡的人，咳嗽把肺大泡咳破了，就引发了气胸和纵隔气肿，还可以引发多脏器功能不全，甚至多脏器功能衰竭、水液代谢失调和电解质紊乱。当然也可以引起肺部的感染和呼吸衰竭等等。对于这个病，我用润肺化痰、祛风镇咳的方法。方子用止嗽散、过敏煎、消风散、加减啊。下面方子是我拟定的方子，用了几十年，效果还是比较理想的。陈皮、桔梗、紫菀、杏仁、乌梅、防风、荆芥、柴衣、地龙、当归、牛蒡子、生甘草。我的学生对我用当归不理解，我说当归这个药本身它就治咳嗽。《神农本草经》说，当归味甘温，主可地上气，润肺气。所以下面呢，《本草蒙全》对《神农本草经》的这段话做了解释。而且他说啊，《神农本草经》说当归主可逆上气，可逆上气就是咳嗽啊。人们说当归是血分药，怎么能治胸中气呢？所以《本草蒙全》的作者说啊，当归是血分药，但是它味兼心散，是血中气药，而且可逆上气啊，并不只是一种情况。也有什么呢？也有血分的问题，导致了气无所附而导致咳嗽。所以现在用血药补阴，阴阳平衡了，与阳气等，血和而气降矣。而且现在研究也表明，当归能够减轻支气管阻塞，显著改善肺气量，改善肺通气功能，使动脉血二氧化碳分压下降，氧分压提高，减轻心肺负担，使心电图明显改善。而当归挥发油中的某些成分可以松弛气管的平滑肌，对抗组织胺和乙烯胆碱所导致的支气管消肿。当归还有抗菌消炎作用，这都说明当归主可逆上气的功效是客观存在。那我用这个方子怎么加减？有白痰的，加半夏茯苓。陈皮也可以改成花菊红。痰多的加折贝母或者川贝母，有黄痰的加鱼腥草。感冒发热、咽喉疼痛、鼻流清涕的加银花、连翘、板蓝根、芦根。银花这个药我们要后下，如果煮的时间超过10分钟、超过15分钟，当煮到25分钟的时候，把银花下去，再煮5分钟，把银花放进去之后搅匀了，再煮5分钟，就离开火，把药液倒出来。第二遍，所有的药加凉水。